经常有一些用户上来就问我，你们有没有叉叉叉品牌？我带过叉叉叉品牌，我在医院带过叉叉叉品牌，你们有没有这个叉叉叉品牌？我要买这个品牌。其实这个事情啊，我觉得很搞笑啊，就是说，其实你这个呼吸机这个产品啊，它实际上跟任何产品都一样，它实际上是有很多产品跟型号、品牌跟型号的，就好比大家去买个汽车一样的，没有人规定你必须买 BBA， 必须买奔驰，必须买宝马，必须买保时捷。如果有人这么的跟你说，你一定要当心一点，这个里面肯定是有问题的。同样的道理，为什么会出现这种，我一定要用什么什么品牌？医生说我一定要用什么品牌？这个其实很好理解，就是我们以前的节目也跟大家分享过，就是说有很多临床商家在医院里面，然后呢，有些特别是有些动作大一点的，他会跟你强灌输一种只有这个品牌你才能用，或者只有这个型号这个品牌你才能用。这种呢，其实你稍微脑子动一下就可以理解清楚，这个不太可能哦。所以说不存在说是我只能用某个品牌的呼吸机，你们有没有这个品牌？我非这个品牌不买啊，或者非他不嫁非他不娶，这个听上去就很搞笑。就是说呼吸机的原理都是一样的，尤其是进口品牌，包括一部分国产品牌也达到这种水平了，你带起来都没有问题，全部都能解决你的问题，就跟你买汽车一样的，都是4个轮子，是他们有差别，5万块的车和10万块的车跟50万的车是有差别，但是根据你自身的情况来选择呀，你要的是那个感觉呢，还是就是要的是直接就能4个轮子能走就行？要把自己这个需求搞清楚，然后不要着急忙慌的从医院出来也好，或者听朋友说也好，我一定要用这个品牌，不要这样子。成年人保持一定的脑子，保持一定的独立思考能力，这个很重要，也防止被割韭菜的事。好了，我是呼吸机匠人岳哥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这个小小的故事，小小的话题，谢谢大家。